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凯哥。大家看到我身后的这些树吗？呃，今天想跟大家说个事情，就是这2天晚上，我们村发现有外地人，就是跑到我们村这里来打鸟，因为这个鸟在我们村里面特别多，大家听这个声音就知道了，鸟叫的声音。就是有一些人别有用心的人，利用晚上的时候过来打这些鸟，真的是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想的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边树也是比较多的，然后这个是别人以前的宅基地，现在已经不用了。鸟叫的声音也是非常多的，这一大片都是。然后晚上的话，这里会停了很多鸟在这里过夜的，还有前面的那个竹林那里也有很多鸟。然后昨天晚上我也拍了一段视频，但是今天早上的话传上去，他说我这个视频太敏感了，没有通过。不知道大家遇到这个事件，大家会怎么做？这是我昨天晚上偷拍的，就是这2个人。现在走了。刚刚我给大家看的视频就是晚上的时候有人打鸟，然后希望大家不要做这种事情，像这种人也是特别可恶。我也已经反映给有关部门了，希望他们得到应有的惩罚。